这个欧盟和中国的这个关系，尤其是针对这新型产业汽车的这一块的这个关税的问题，其实他们内部从一开始就不同意，就不一致。这是因为冯德莱恩为首的北约组织里面这些领导人是美国的走狗，他是完全听命于美国的。那么正是因为特朗普要上台，上来以后呢，他要对中国采取打压的措施，也就希望欧盟来配合他，因为他的目的达不到，那么把这一切断，我们就没有那么大的市场。东南亚这一块，中东这一块，基本上我们已经达到了很高的程度了。再想把大量的从其他你像欧美市场也好，北美市场也好，回流过来的这些出不去的这些贸易，我们往哪走呢？我们只有另辟蹊径。所以他就借助欧盟这个地区他的小伙伴，他就强行施压，不准他跟我们有正常的贸易往来，就想把我们的贸易路堵死。至少这一弄，我们的贸易量会大量的急剧下降，我们就形成内卷的状态，而他就想通过这个来阻止我们的发展进步。那么欧盟呢，他自己有自己的考虑，我可以，你很简单一个，你看石油，把俄罗斯这个石油管线堵了以后，他给欧盟去提供，结果欧盟提供拿过来一看，价格高出3-4倍，结果呢，实际上美国是无形当中在薅人家欧洲的羊毛。你说欧洲人他也不傻，是慑于美国的这个淫威，他惹不起，只好忍气吞声。但你再忍，你一味的这种忍下去，你说欧洲他会干吗？你看现在这一次整个你看到今年年底到明年年初，最后公布出来数据的话，不知有多少发达的欧洲国家那个 GDP 这样不断的往下掉，现在已经在往下不断的掉了。欧洲看到了，欧洲自己亲身也感受到了，他觉得他现在日子越来越难过，经济越来越不如以前，不景气了。谁的问题？转过来好好仔细看，还是美国在作祟。美国为了自己的利益，不仅收割欧洲的羊毛，他还要让欧洲为他买单。你看他们看得很清楚，跟着美国这样继续下去，尤其是特朗普上来，那我们就更惨了。所以他们内部才出现了大量的反对，继续这样跟随美国，而不管自己欧洲本身的安全和发展。这是活生生的现实，教育了欧洲的很多国家的政治家，让他们清醒的冷静下来思考以后，认识到现在的做法非常错误，所以才有了现在欧洲内部的很多越来越强的不同的甚至是反对的声音。这个趋势当特朗普上台以后将会更加强烈，有可能特朗普上台以后对他承诺的对欧洲的那种要求的话，欧洲很有可能要被撕裂。就是说你愿意跟着美国你跟着去，我不跟的我就自己转过来。那么但是呢，欧洲他几个大国又非常希望能够把现有的欧洲还是拧在一起，至少这个欧盟不要散，不要碎片化。你看马克龙也好，舒尔茨也好，反正几个大国，包括意大利啊，还有其他的西班牙，他们都希望还是想个办法能够稳定下来。那么这个稳定他得借助外来的力量才行啊。俄罗斯跟他现在是对头，美国又是这样，新总统一上来就不可能像拜登那样还能够跟他们一条心，还能带着他们来抗衡俄罗斯。比下来只有中国，第一，中国很稳定；第二，中国的市场非常广阔；第三，中国的外贸的这一系列的东西非常雄厚。欧洲需要的中国有，中国需要的欧洲同样也有。欧洲需要我们什么？需要我们大量的廉价的优质的这些产品，需要我们从战略上从政治上能够跟他合作，
形成一个互利互惠的关系，这样呢，他的心里面才会更放心。我们呢，需要欧洲的广大市场，有了欧洲这个市场，美国那个市场，哪怕它全部关闭，北美市场我们依然会蒸蒸日上，我们根本不用担心我们的贸易会被停止不前，我们的产品会卖不出去。你看多好的互利互惠的东西！你用一个新能源汽车来制约我们，实际上你就是把你自己朝前发展的路给堵死了。我们新能源汽车过去其实他们很聪明，有几个欧洲国家，包括匈牙利啊等几个国家跟我们签约新能源汽车，干什么呢？你一到我那去办厂，我把你的技术学过来了，我把你的新能源电池，我把它研究懂了，我就可以拿过来技术去转换成我自己国内生产的东西，他就可以在国内生产他的品牌的新能源的东西，多好嘛！互利互惠，互利共赢，关键是共赢这一点，他们很多政治家看到了，所以现在欧洲不断的发出这个声音来，跟中国合作，不要搞这种跟着美国去制裁。他的制裁之路实际上也是断了自己的生路，就跟美国一样，你要脱钩断链，最终你是会为这个战略失误的决策买单的，别人不会替你买。欧洲也看到了这一点，所以他现在对中国新能源的这一块的这些产品，他开始注意，来跟中国想方设法的谈，尽可能的获得更大的利益。已经转过来，不是要完全跟着美国断链，他知道他一脱钩断链，欧洲他自己本身的市场就将出现很大的问题。他想赚钱，他想发展更好，